各位觀眾大家好。近年好多香港人都鍾意北上食海鮮、直撈、刺身、生蠔、醉蝦等，生食文化越來越流行。但一項最新國際研究為愛吃海鮮的朋友帶來重要警示。國際權威期刊《自然微生物學》最近發表咗一篇研究，由中國山東第一醫科大學等多間機構共同完成。呢項研究首次證實，一種常見於水產養殖業的病毒——偷死野田村病毒 （CMNV） 可以跨越物種屏障感染人類，並引發一種嚴重的眼部疾病，叫做持續性高眼壓性病毒性前葡萄膜炎。這種病毒原本主要感染對蝦同蟹類，會令養殖蝦無明顯病徵就突然死亡沉底，所以被稱為偷死病。研究團隊透過動物實驗發現，病毒可以感染哺乳動物細胞，特別容易攻擊人類眼睛的角膜同葡萄膜組織。一旦感染，病毒會喺眼內引起持續發炎，令眼壓反覆升高，患者可能出現眼睛紅腫、疼痛、畏光、飛蚊症同視力模糊等症狀，嚴重情況下甚至有失明風險。更令人擔心的是，病毒的潛伏期相當長，由接觸到發病一般需要3至6個月。好多患者最初都完全諗唔到同食海鮮有關。研究調查了70名不明原因眼疾患者，結果顯示高達71%嘅人在發病前曾有處理或生食海鮮的經歷。其中處理水產品的工作人員同經常生食海鮮的人係最高風險群組。病毒主要透過2個途徑感染人類，一是進食未經徹底煮熟的海鮮，例如生魚片、即撈蝦、醉蟹、醬油蟹等。病毒可以隨食物進入消化道，再經血液循環到達眼睛。二是直接接觸感染。處理活魚、活蝦時，如果手部有小傷口，被蝦殼或魚刺刺傷，病毒就有機會經傷口進入血液，最終影響眼睛。呢項研究最大的意義在於它打破了以往水產病毒不會感染人類的傳統認知。過去大家以為只有寄生蟲先會透過海鮮傳播疾病，而家證實某些病毒同樣可以跨物種傳播。香港食物安全中心同本地專家早已提醒的寄生蟲風險。除了呢項新發現病毒，香港限轉架長期指出，海鮮常存在多種寄生蟲風險。朗傳中鮮前轉蟲嘅前種體，其準隨鮮全轉西鮮全轉千程，彩鮮中仲存在湯線架重鮮前轉蟲風險，多種寄生蟲風險。這些寄生蟲如果進入人體，可能引起腹痛、噁心、嘔吐、腹瀉，甚至進入肺部、肝臟等重要器官，造成嚴重併發症。高危人士包括長者、細路、孕婦、癌症病人、器官移植患者同免疫力較弱的人。港大感染及傳染病中心總監何柏良醫生曾經指出，今時今日要完全不吃魚生並不現實，但高風險人士應該避免，而其他人亦要做好風險管理。他特別強調，冷凍只能殺死寄生蟲，但殺不死病毒同細菌。即使雪藏好多年，細菌仍然可以存活。如何有效降低風險？專家一致建議，最安全的方法就是徹底煮熟所有海鮮。生食或半生食始終存在一定風險。處理海鮮時，最好戴上手套，避免手部傷口直接接觸。生熟食物要分開處理，使用不同刀具同砧板。處理完後，要徹底清洗雙手同所有廚具。對於經常北上食即撈海鮮的朋友，建議選擇有信譽、衛生情況良好的餐廳，並減少生食頻率。各位觀眾，健康永遠大過一時口腹之欲。希望大家享受海鮮美食的同時，都可以多一分小心。如果你或者家人最近食過大量生海鮮，而出現眼睛不適或者腸胃問題，建議盡快求醫，並告知醫生飲食史。多謝大家收聽，記得 like 同訂閱。